这次呢聊一下学习效率啊，就是成年人学钢琴，有的人学得特别快，有的人学得特别慢，然后他们之间的这个效率来讲的话能差10倍甚至是20倍这样啊，这个可能是大多数人没有想到的这个差异啊。为什么这样呢？我来说几个方面啊。首先是有前提的，学同样的课程，同样的课程就是同样的内容的情况下，一大帮人在学，然后他的平均数是半年啊，就是我的课程啊，入门级课程平均的话呢是一般半年左右啊，但是特别快的那一波人的话呢2个月甚至1个月学完的也有啊，但是慢一点的人就学得比较慢的1年甚至2年也有。为什么他们会差异这么大啊？这已经是10倍20倍的差异了，为什么能有这么大差异啊？我来整理了一下，一共是3点。那第一点的话呢，是人本身的接受能力就是不一样啊，人本身接受能力不一样。就是假设每个人一天练1个小时这样的情况下，他本身的接受能力也是不一样的。这个为什么这样？这个谁也不知道啊，就跟学校里面老师给学生上课一样，比如说就教数学，那有的人就学得好一些，有的人就学得差一些啊，这分数都是不一样的。即使老师是用了同样的方法，在同样的讲台里面，同样的时间给他们上课，他也是会有差异。在钢琴里面也有这个东西啊，就是都用同样的方法，然后都弹同样的曲子，一模一样的，但是人和人之间有点差异，这个是避免不了。这个是一点。然后第二点的话，其实很多人是没怎么想到的一个问题啊，就是投入的时间不一样啊，投入的时间不一样。成年人的话这个尤其的明显啊，因为成年人的时间都是不固定的啊，有的人就是在家里面闲得慌啊，时间非常多啊，一整天没事干。那有的人的话时间非常的紧啊，那非常闲的人，然后他又肯练的这种人，一天练5个小时甚至5个小时以上也是完全可以的啊。但是时间非常紧迫的人，那一天练个半个小时1个小时这已经算不错了啊，这已经算不错了，对于大多数人来讲啊。然后再偶尔有点事情，让再歇个2天，这都是正常现象啊。那这样的情况下，他们之间的时间投入比例是完全不一样的啊，能这也能差个10倍啊，是吧？每天练5个小时和另外一个每天平均练个半个小时的，那这个是10倍的差异，10倍啊，甚至也有可能更多啊，那就不一样了啊。就你钢琴练了10年，然后每天练5个小时的，和你那个一天练1个小时然后练1个月的能比吗？比不了的，完全不一样的，是吧？然后还有一个呢，是熟练度的要求不一样。有的人他对一首曲子的要求是特别高的，必须得一首曲子从头到尾一个音符不差而且流畅的熟练的要把它弹下来，然后他每一首曲子都是这么过来的。有的人是有这样，我是不建议这样，就不建议。假设我们打分的话，不建议每一首曲子你要练到100分90分的程度啊，没有必要啊，我觉得70分左右就可以了。因为每一个人他时间都是有限的嘛，你用同样的时间你可以接触到更多的曲子，然后如果遇到了你特别喜欢的啊，你特别欣赏的，就这首曲子我就特别喜欢，那种情况下你可以花大量的时间去把那首曲子打磨一下，那也是没问题啊。就这样。但有的人的话就是练到啊60-70分程度他就过了，就练下一个练下一个，这就学得快了。但是你把每一首曲子都练得精致精致精致再精致，那就比较慢了啊。就是这3点组合起来之后，人和人之间的这个学习速度就是完全不一样啊，可以差好多，可以差好多。这个问题在小孩子身上的话呢不会体现得那么大啊，在小孩身上起码不会体现得这么大，因为小孩子他大部分都是在学校里面上文化课，不是吗？然后练琴的话只是他的上完学之后的那一点点时间，不是吗？所以他练琴的比例也没有差那么多，差那么多。当然如果3年5年累积下来之后的话，小孩子的差异也是比较大的，但是起码前半年前一年他是没有差那么多的。但是在成年人这里面这个东西是差的很多的。还有一个就是成年人里面有跟小孩子不一样的东西啊，就是成年人本身的接受能力他比小孩子要大很多很多。就是教同样的内容，成年人和小孩子一起学的情况下也是练同样的时间啊，就成年人的效率要比小孩子高得多得多啊。这个我在以前的培训班里面教过啊，
就教同样的内容，然后学个一个月两个月之后就完全不一样了。因为小孩子他毕竟接触过的东西有限嘛，像五岁六岁的这种小孩子，五岁六岁的话，他的接受能力、什么理解能力、学习能力、动手能力各方面都要比成年人差得多啊。所以在小孩子身上的话，像尤其是前半年前一年他不会差那么多，但是在成年人身上是可以差很多很多啊。这个就是我理解的这个快与慢的这个差异啊。